为什么想要访问你，就是因为在报纸上说台湾的学生的8点钟校园冷清清，说大陆不是这么的现象，所以我就想问你，大陆比较没有了，是真的，这是确实。我们刚刚说为什么这会有这样的现象，你觉得？这样的现象。为什么大陆的学生8点钟就兢兢业业的上课了？我们个性吧。你说台湾人的个性，台湾学生的比较懒吗？有没有可能我们的网络太发达了，大家都上了网，挂在网上？还是说我们的考试太松散？跟考试没有关，我觉得。跟考试没关。对，然后。我的意思跟课业，是不是老师太松了？没有考试，或没有作业。也跟这个没有关系，我觉得。你就纯粹是个人懒。因为你的意思说你以前不爬起来是因为你个人很懒，但我这样说有点太概括全部了。但是你以前有8点钟不去上第一堂课吗？有啊，但是因为我是在忙我自己的事情，所以是有起来的。但你说全体翘课那个，可能就是因为不想去上课吧。也有可能，他是说连台大的，上次报纸是说连台大的校园都冷清清。因为在北京那边是不会看到这样的状况，对。那台湾，我觉得。就是跟行为有关，跟学生的行为，对，行为有关。不是说老师教的不好，在北京也有老师教的不好的，但同学都会去，还是去捧场，都会去，然后做自己的事情的。上课但是做自己的事情，对，至少有趣。对对对对，他们要睡也是睡在课堂上了，就是不会说集体不去了，对，还是有尊重老师这样。上次报纸上说那个，台师大的学生，你要上课了吗？这几点？我是用手机的，所以我不知道几点。没关系。上次台师大的副校长说要把超信成绩取消掉，你知道这件事吗？说我们的成绩单上面不需要有超信成绩这一栏。我不知道哎。是那然后台大啊交大他们是好像在考虑要跟进。那他们教育部好像也在注意这个发展。那你个人觉得说我们学生的成绩上面不需要有超信这一栏吗？超信成绩这一栏。超信成绩哦。这个跟自己的约束力有关了，但我觉得，我说在体制上，体制上，在体制上，体制上，我觉得还是有了，还是要有会比较好，对，因为台湾学生真的是需要人家去督促、去约束这样，对。你知道在北京他们有这一个超信成绩这一栏吗？你的成绩单上面有超信成绩这一栏吗？我是没有，因为我是交换生，所以我的成绩上面没有，只有成绩而已。只有课程的学术成绩。对，但我不知道，对，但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对，但应该是有，因为他们也会点名。对，也会就是没有到就扣分这样，所以我想应该还是有的。所以你认为说可是问题是那个台师大的他们说为什么不需要超前成绩，因为班上上课的时候你迟到或者是没来都已经扣在当科的成绩里面了，所以不需要再用那个超信成绩来管控这部分，因为已经反映在学术成绩上面了。你对这样的说法，这我觉得这要分开了。你觉得老师不可以用这人有没有来上课
他上一课、嗯对啊、有没有睡觉、嗯、这样的一个行为来影响到他的学术成绩。你认为他考试 考好了，他成绩好了，就应该反映在他的学术成绩上面，而不应该把他、嗯、就是另外做了，另外做记号这样子。因为态度归态度，对，那念书也要有态度是真的，对，但是成绩就是归成绩了，那态度不好，那就是用就是操性去显示嘛。所以您的意思是说，您觉得理想的是应该每一科老师他有他的学术成绩，然后要有他的操性成绩，然后这个操性成绩每一科的老师加起来加总平均，然后怎么样做出加权，做出一个这个学生的操性成绩。我觉得啦，分开了，你觉得这样比较妥当？对，不要说就是那可能因为学生自己真的在外面有自己要做的事，对，有自己的想法，但是因为在学校，然后没有去上课，然后就被扣分，然后就导致他需要重考，重考延毕，或是对一大堆的事情这样。你觉得没有必要？但是对，我觉得没有必要，因为学生可能在外面就已经开始在实习，但是没有跟老师说什么的，对，或者老师也不体谅这样，对。那今天很高兴接受访问，虽然你不愿意啊、这个面对我的镜头，但是啊、我也很高兴尊重你的决定、嗯、接受你的声音访问、嗯、OK 好，谢谢你。好，谢谢几分。